了，刚才给大家讲了一下那个关于车子那个改色膜的那个问题。我之前有朋友问我这个刹车啊，其实作为一个英菲尼迪的车主，我跟你们讲啊，就是这个原厂的那个刹车，特别的软，然后也很容易掉粉，然后还有时候有些车友还遇到过有异响的那种情况啊，赶哥自己就花钱去前后刹车都对它进行了一个升级。前面换了一个布雷伯的大4的卡钳 F50，后面是那个小4的 F40。自从换了这2个卡钳过后，现在刹车异响还有掉粉、刹车软的问题就全面解决了。我相信很多英菲尼迪车主，特别是 Q501这款车啊，很多都应该会遇到这种刹车上面的一些问题。以前不管是换片啊，或者怎么样的，可能会暂时解决这种问题啊。但是如果是要长期解决的话，可能还是真的只有换卡钳，因为我这个卡钳换了可能已经快8个月左右了吧，现在感觉非常的好，也确实以前的那些问题都已经解决了。好吧，那就这样，我们下期再见。